为什么现在有20多岁、30多岁就得尿毒症，长期靠透析维持生命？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这个话题，为什么尿毒症的人越来越多？尿毒症这个听起来有点吓人，到底是什么？它为什么会影响越来越多的人？让我们一起来揭开它的神秘面纱，了解原因、预防方法以及如何科学的应对。首先，什么是尿毒症？尿毒症它不是一种独立的疾病，它是慢性肾功能衰竭终末期表现。简单来说，就是你肾脏的功能严重受损，无法有效过滤血液中的废物和毒素，导致这些有毒有害的东西在体内堆积，引起一系列的健康问题，比如疲倦、水肿、高血压，甚至生命危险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为什么现在尿毒症越来越多？我们从几个主要的原因来分析。第一个，慢性疾病的流行。首先，和现代生活息息相关，那就是慢性病的流行，比如高血压、糖尿病、肥胖等慢性疾病是导致肾损伤的头号杀手，尤其是糖尿病，它引起糖尿病肾病是目前尿毒症非常常见的原因之一。糖尿病会损伤肾脏的微小血管，长期高血糖会让肾脏负担很高，最终导致肾功能衰竭，而高血压会增加肾脏的压力，加速肾小球的硬化。还有现代人的饮食高糖、高盐、缺乏运动、压力大，这些都会让慢性肾病找上门。第二种，生活方式的改变。说到生活方式，我们再来看看第二个原因，不良的生活方式。现代人生活节奏比较快，饮食结构发生了很大的变化，不像以前吃不饱穿不暖，现在经常是高脂肪、高蛋白、高盐、高糖，比如爱吃深加工的食品、烧烤、火锅，再加上爱喝奶茶、碳酸饮料，这些都会增加肾脏的负担。另外还有人熬夜、缺乏运动，这不仅影响代谢，还可能导致免疫力下降，增加肾脏炎症的风险。还有一个非常容易被忽视的点，就是滥用药物。有些人头痛、脑热就随便吃止痛药、抗生素、草药，甚至保健品，殊不知长期乱用药可能会对肾脏造成不可逆的损伤。第三个原因，人口老龄化。人口老龄化随着医疗水平提高，人类的寿命在逐渐延长，但老年人的肾脏会自然衰竭，年龄越大，肾脏零件磨损越严重。如果再加上其他的慢性病，高血压、糖尿病或者用药，肾脏就更容易坏。因此，老龄化社会的到来也让尿毒症的发病率越来越高。第四个原因，肾病早期筛查不足。慢性肾病有一个隐形杀手的特点，早期症状不明显，很多人甚至不知道自己的肾脏已经出现问题。比如早期可能只是轻微的泡沫尿、夜尿增多，或者感觉有点累，这些症状很容易被忽视。如果出现水肿、血压飙升，甚至出现尿毒症的症状，肾功能已经丧失了大半的功能，到了无可挽回的地步。很多人平时不做体检，或者做了体检也没有关注肾的指标，比如尿常规、血肌酐这些关键检查。说了这么多原因，大家可能觉得有点沉重，但是不要担心，尿毒症虽然可怕，但很多情况下是可以预防的。以下几条实用的建议。第一，慢性肾病，如果你有高血压、糖尿病，一定要遵医生的医嘱，坚持用药，定期测血糖、血压，保持健康的生活方式。第二种，少吃高盐、高糖、高脂肪的食物，多吃蔬菜、水果，保持营养均衡，每天喝足够多的水。第三，保证充足的睡眠，避免熬夜，适当运动，增强体质。第四个，不要乱吃止痛药、抗生素，服用保健品的时候也要问一下医生。第五种，每年至少做一次尿常规、血肌酐检查，尤其是40岁以上有家族肾病史的人，更要重视早期筛查。那么我们该如何应对？如果不幸确诊了尿毒症，也不要绝望。现在医学提供了很多治疗手段，比如血液透析、腹膜透析，甚至肾移植，都能帮助患者延长生命，提高生活质量。同时保持积极的心态，配合医生的治疗方案，严格控制饮食和生活习惯，依然可以拥有质量的生活。最后，尿毒症的增加离不开现代生活方式、慢性病的流行、老龄化以及筛查不足等原因。但好消息是，通过健康的生活方式和早期干预，我们完全可以降低风险，远离尿毒症。